翁荡村地处苗岭深处，全村500多户村民曾经依靠种菜养鱼维持生活。一列往返于贵阳至玉屏间337公里长、平均时速只有40公里的小慢车，每天都会从村旁经过，成为沟通翁荡村和外界的桥梁。那今天的百村脱贫记，让我们一起登上这列小慢车，去看看它怎样改变翁荡村老乡的生活。佳劳站是距离翁荡村最近的一个铁路车站，我们可以看到我们等的5640、5639次慢火车现在已经进站了。但这趟慢火车呢，沿线停靠大小16个车站，将载着沿线上百个村庄的村民往返于城市和乡村之间。那大家可以看到我身后这些翁荡村的老乡们已经准备挑着自己的土特产准备上车了。翁荡村的村民吴朝彪带着自己养的2桶稻田鱼登上列车，虽然刚上车，但他的鱼已经卖出去了。咦，彪哥，今天是给哪个送去呢？给舅舅送嘛。今天的鱼不是卖的差不多了？差不多了，就快过年了，卖点鱼去。要完了哈。准备好久又放鱼苗呢？要到明年个过。没有，明年啊，明年。对对对。没，你放鱼苗的时候你打个电话给我，打电话给我，到时候我跟你联系那个。胡桂川是这趟小慢车的列车长，在这条线上工作了20多年。由于村民们不了解市场环境，曾一度出现辛苦挑菜上车却卖不出去的情况。从2017年开始，胡桂川决定帮助村民带货。看到他们每天就挑几十斤到凯里或者是贵阳去卖，我就萌生了这样的想法，能不能帮他们联系一下？联系一下的话，他们就直接到了凯里就直接就卖掉了。除了帮助村民联系买家，胡桂川在车上做了市场菜价公告牌，给老乡们做定价参考。哪家有量比较大的农产品，他也会登记下来，方便联系商家来对接销路。家都种的这个蒜多没多？啊，他种的。是挑到哪里去卖嘛？看你火车站的。看到火车站卖。你有电话没？你个电话给我，我问下他们那个饭店里面要没要。几年下来，通过小慢车的带动，翁荡村农产品的销路越来越宽，销量也越来越好。吴超彪带上车的鱼被凯里的一家餐厅买下，30分钟后列车在凯里停靠，餐厅老板在车站接上吴超彪，这一桶鱼就买了300块钱。这是第几次买他的鱼啦？我就买10多次了，这是好吃，它是正宗的稻花鱼。靠着养鱼卖鱼，2019年本是建档立卡贫困户的吴朝彪脱了贫，建起了新房。他还带动村里的村民一起创业，逐步扩大了鱼塘的养殖规模。这卖出一桶了，大家都放心了，我觉得可以带动我们村的我们镇上的人一起，兄弟姐妹一起，包包里面有点钱就 OK 了。翁荡村的贫困发生率由2014年的39.22%降到2019年的0%，实现了贫困人口全部脱贫的目标。村民们对这列慢火车的感情也越来越深厚。85岁的杨淑兰经常坐着小慢车到凯里卖菜，不仅增加了平常的收入，她也和车上的乘务员成为了朋友。这一年都700、800，而且福利越好越对我很。他讲你们有没有喊啊？他认得我，我去多少认得我呀？你有没有喊车啊？我讲有啊，你们有那喊车给你车。5640、5639次列车开通23年来，共输送旅客740万人次，由最初的旅游专列变为带动沿线村庄经济发展的脱贫增收专列，途经的贵定、福泉、施秉、镇远及玉屏等多个县地相继脱贫。总台央视记者贵州凯里报道。